大家好，我是麦子学院的高级讲师 Tiger。今天这一讲，我们将继续来实现麦子商城的其他页面。首先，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在上一节我们所实现的一些基本功能。在上一节，我们主要实现了这个网站底部的一些模块的实现，比如说合作加盟，还有呢这里面呢这个下边啊这个底部的导航，关于我们啊付款的方式等等，还有底部的一个基本信息。那这个呢是我们作为了一个作业留给大家。那么这是我们在上一节实现的基本内容。那我们本节要实现的内容呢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本节呢我们主要啊来实现一个购物列表，也就是产品列表的一个基本啊页面。产品列表打开我们的效果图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哈。效果图里面呢，这个产品列表这里它实际上主要分为了左右的两大块。那么上边和底部，那么我们这里就不用再去实现了，因为这一块呢我们已经都实现过了，对不对？待会儿呢我们直接把它拿过来进行修改就可以。然后主要是左边和右边，而左边的商品分类这一块呢又可以直接拿过来使用。所以说对于这个页面的设计，我们只用就是两个两讲来实现，两讲呢也就大概40来分钟的时间。结合讲课的来实现。那么这个首先我们怎么去实现这个页面？首先打开我们的首页面 index 页面。index 页面是我们前面呢已经设计好的一个首页面。那么这里呢我们把这个页面呢拿过来，按 Ctrl 加 V， 然后再按 Ctrl 加Ctrl 加 C， 然后再按 Ctrl 加 V， 就是粘贴一个。粘贴一个呢，我们这里呢写一个 Product List， 就是我们的产品的一个列表页面。那对于这个列表页面而言呢，我们有几个地方呢需要进行一个修改。比如说这里我们可以不用了，对不对？可以不用了。那么打开代码，我们可以呢把这个删掉，到这个合作加盟这里一起把它删掉。这个呢就是 DIY 加 CSS 设计的好处。那么在不改变原有框架模式的情况下呢，我们可以直接删除这个相应的模块。这个是中间部分，中间的banner DIY 部分把它删掉。这个是推荐商品到热卖商品。特价商品，那么这些呢都可以把它删掉哦。还有最新的商品，这是中间的这一部分。OK， 到这里。OK， 我们这里呢再来刷新一下这个页面，这个是 Product 页面，把我们这里需要删除的部分把它全部删除，让它现在页面呢就是这样的一个基本的效果。我们来看一下效果图里面大家可以看一下效果图里面呢，它实际上分为了左右结构。那中间这一块呢，我们可以把它就是左边这一列新闻这里，就是这个是右边右边部分，一直到它的底部这里，这个是右边部分。这里呢，我们可以把它删除。然后中间部分呢，我们可以重新给它设一下这个宽度就可以了。它总共的宽度呢是980个像素，然后左边占据了将近200个像素，所以说右边呢还有这个780个像素好了，我们这里呢再来刷新一下。看一下它的基本效果，就是这样的一个效果。OK， 那么这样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个用户信息这里结合我们效果图，大家可以看一下效果图里面它里面呢有一个用户的一个欢迎，这是登录以后然后还有用户资料修改、用户密码修改，我们可以把这个加进去就可以了。这个模块的实现呢，相对来说是比较的简单。我们可以把这个看一下。
先把里边的根据我们的效果图啊，把这个文字部分进行一个修改，欢迎啊某某某，然后退出，这里是欢迎，比如说这里 Tiger， 然后这里的一个退出按钮，哦，那么接下来再来看下面其他的。然后用户资料修改和用户密码修改，用户资料修改，这个是用户密码修改。然后订单管理，哦。然后这里呢，还有一个就是他们的这个优惠券，比如多少张，这个呢是可以从数据库上进行绑定，哦。然后兑换优惠券、缺货登记。缺货登记 ，OK。那么这里面还有很多哈，哦，还有购物车我的收藏对比框啊，购物车我的收藏，哦，我的收藏，好了，那这是一个基本的这个列表，好，我们把这个。那么这里呢还有一些图片哈，图片呢我们可以，这个图片的素材呢已经在我们的这里，就是在这个打开我们的文件夹 ，OK， 打开文件夹就可以找到这个图片的素材，然后可以把这个图片的素材呢，放进去啊，把这个图片的内容呢修改一下就可以了。那这个是 user 部分，那么这个是这个用户资料的修改，用户密码的修改，我们来看一下效果图当中是哪一个啊？是一个锁，是一个锁的形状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锁的形状在这里呢是哪一个呢？是3啊。那么我这里呢给大家简单演示一下，哦，把这个。改一改就可以了，那么剩余的部分呢，大家下来可以自己呢去完善一下，哦，那么这里包括看我的订单，那这里呢一个加号啊，然后优惠券，这里是一个 S 的符号，我们可以先找到，然后加号 S 啊，就四和五啊，四五啊，应该是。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应该是这样的一个顺序啊，可以拿过来修改一下，那就是这样的一个基本的效果啊，就和我们效果图里面呢就基本上一致。那么这个模块呢非常好实现。然后第二一个就是分类推荐商品这个模块，分类推荐商品，那就是下边这里合作加盟，我们把它修改一下就可以了啊。分类推荐商品，那么找到这里，那这个的实现呢，可以结合我们之前这个首页面的右边部分的功能来进行实现。打开我们的首页面 ，OK， 那这里呢有个分类推荐商品的模块，我们可以把这个模块呢直接啊。拿过来进行使用。OK， 那么这个直接放到这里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基本效果。
好，那么这个上边和右边呢？这里没有，来看一下。这里是 H4 标签。对，把这个 H4 标签加上。OK，就出来了，看没有？这个基本的效果呢，也就显示出来了。那只不过这里的文字呢不宜太多哈，太多的话，这里呢放不下，那就会把这个文字撑出了，就是我们的这个框子啊，撑出了我们这个框子。然后这个模块呢，我们也就基本上实现了哦。那么这里还有哦，唯一的一个，这个是一个边框哈，边框，我们可以把这个边框呢给它加进去。哦，那么这个边框呢，可以在这里来给它添加，style border 这个 field 一个像素的宽度，红色，然后我们可以设一下 border top，就是它顶部的边框，我们设为 none。啊，出来就是这种效果啊，就这种效果。然后下边呢，你可以再给它加一行，啊，比如说价格是多少啊，啊，这些都可以给它加进去，啊，这个内容呢，我们可以就这样。关键是后边的这个价格啊，你可以自己呢结合我们效果图，然后再给它添加一个 div，啊，结合一个效果图。再给它添加一个 div 在这里就可以了，这个很好实现。那么接下来的主要任务呢，就是实现这个页面的中间部分。那么页面的中间部分呢，我们结合咱们的这个效果图，那么首先呢，上面有一个导航啊，你的位置，然后首页面加油电器，然后共有多少件商品，然后下边有一个分类的一个列分类的一个信息，比如大家电、厨房家电、汽车用品等等。然后下边呢，又是主要就是这个商品的一个基本列表。那么这里呢，我们也就是说可以把它分为上中下三个模块。好，那么在中间的这部分呢，我们这里呢先给它加上三个 div，分别呢代表这三个模块。那么我们先来看上边的这个 div，上面这个 div 呢，我们可以给它加上一个 span 标签。这是一个文字块哈，比如说这个是A 标签 href，好，链接到，比如说链接到首页面，这里是 index 页面，首页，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效果图里面。好，你的位置，然后这里呢应该是再放一个 span 标签，这样的你的位置，然后这里依次的给它加上一个链接就可以了，家用电器哦。好，这个文字内容呢，大家下来自己去实现一下。OK，那么这里这是一个 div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刷新。哎，刷新了，它跑到这个居中了。这个问题要解决一下。那刚才呢，这里一直是它是居中的一个状态。那么这个原因呢，其实刚才我下来看了一下，它主要是前面我们在这里
啊，刚才在前面删这个代码的时候，多删了一个结束标签。然后这里呢，我们重新弄了一下，这个是左边的部分，然后这个是这个中间的部分，然后呢，这个是 page body，这是它的主体部分。OK，我们现在呢，再来刷新一下，它现在的效果呢就是这样的一个效果。然后这是它上面的内容，那上面的内容呢，这里应该是有一个背景啊，background URL。OK，那么这里的背景呢，在 Imagine 里面，可以去找到这个背景图。对，就这个。这里呢，可以给它加个line height，行高24个像素。OK，我们呢再来看一下，它就是这样的一个基本的效果。来效果图里面。OK，那么这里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个再换一下。这里我们把它换成这个，这是29个像素的高度啊。这个是分类，这里面刷新，那就这样的一个基本效果。好，然后呢，这里面的这个大家可以呢在这里给它加上一个箭头。OK。然后这里面的文字大小，现在大家自己去设置一下。接下来呢，就是我们的中间的部分，这里呢还有一个子类列表，子类列表这里。可以放一个 spam 标签。子类列表。然后在子类列表里面呢，这里可以放一个UL 标签，因为这个子类列表呢，通常我们在进行开发的时候，是从数据库当中呢读取出来的，所以我们可以放一个 LI 标签。那么 LI 标签里面呢，通常呢会有一个什么链接啊？A 标签的超链接，href，比如大家电，然后可以把里面的内容呢，按照我们效果图里面的内容给加进来，厨房电器、汽车用品。厨房电器、汽车用品，还有就是个人护理、生活电器。那这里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个生活电器、其他电器、生活电器。其他电器，OK，这里呢，我们来刷新一下，它就这样的一个基本的列表。那么这个列表呢，我们可以对它进行一个 CSS 样式的设计。那么这是一个中间的页面，我们可以在这里面呢，先来给它定一个 CSS 样式，后边呢，我们可以把它放到相对应的页面里面去。OK，现在找到。这个 class，这个是 sub，navy list，然后因为它在这个 div 里面，OK，我们直接这样来定义，
然后它里面呢有 span 标签，我们可以给 span 标签加上一个font weight。font weight 呢就是文字呢加粗 bold。然后它下边呢还有这个 UL 标签。UL 标签呢，我们去掉它的这个项目符号，然后它对应下边有 LI 标签。LI 标签呢，我们设置它的 display 显示的方式为 inline 或 inline block 都可以。那么我们可以给它定一个宽度，比如100个像素的宽度。文字呢，在这里面呢居中，在这个指向当中啊，100个像素并且居中。那现在就是这样的一个基本的效果。OK。然后这个文字的颜色，文字的颜色，那么还有它的链接的方式，A 标签颜色 color，green 灰色，还有它的这个底部的这个样式，这里呢设为 none。再看一下，那就是这种效果哈，这种效果。然后这里呢，你也可以给它设一个 margin，设为零，padding，设为零。好了，那么我们今天这一讲呢，就主要给大家讲到这里。大家下来呢，可以把这个页面呢，现在实现一下。我们这一讲呢，主要把这个用户信息，还有分类产品，然后还有这个。两个导航做了一个简单的实现，好，那么这里呢，大家现在可以参考我们的源代码，下来自己呢去尝试一下。这里呢，我要特别说明一下，那么这个页面里面，我们在这个 be me 的，这是中间的部分，这是中间主体部分。那么在首页面，它是分为了左、中、右三个部分。那么在我们这个产品的列表页面，它只分了左右。那我们就把右边这个模块去掉了，右边这个模块去掉以后呢，中间的这个模块的宽度呢，我们又重新给它设置了一个宽度，还有呢它的最小的高度也给它重新设置了一下，其他的呢都是我们自己呢重新给它定义的一些标签，那么这个是它的这个上面的一个导航，这下面的一个子类的列表，然后下一节呢我们将继续给大家实现这个列表的主体部分，就是我们的这个下边啊。图片哦，那么如何实现的？那么这里还有这个文字的效果，分页的效果，我们在下一节呢会给大家继续的实现。好，再见。